据台湾媒体报道，艺人周杰伦和昆凌婚后生下一对儿女，非常保护孩子的隐私，因为陶晶莹晒芈月有饭照，正脸模样曝光。近日妻儿出门时又被目击，据报道，染金发的昆凌18日下午返家，身穿潮服又戴发带，之后改戴黑帽出门，且负责驾车，儿子则由保姆抱着现身。他的宝宝继承了混血基因，不但皮肤白嫩，眉毛、眼睛、嘴巴都遗传了周杰伦，超萌眼睛四处张望，纯真自然的反应超级可爱。你是我写过最美的情书，春天的蘑菇，秋日的原路，有你一年长出幸福。老爸，我们去阿里亚，火星上的今天天气好吗？宝贝，我遗憾留下。搜狐视频娱乐播报整理报道。